大家好，我小六。然后呢，今天妈妈不在家，我就自己出来摘点野菜，然后呢就去回去煮个鸡蛋汤，然后就吃中午饭了。这个呢是叫做白花菜，但是呢有一些呢它长得很像，但是它不是，所以说朋友们不要乱摘。摘那么多应该也够了，摘一篮了。那现在呢就回去做鸡蛋汤吃。啊，看，够我吃的了。先把它给清洗一下先。先烧水，水应该开了吧？啊，水已经开了。然后呢，现在就放菜。现在呢，就放两个鸡蛋下去。啊，不用盖盖，不用盖盖子了，就放点盐。已经开了，现在就把那个铲出来。好了，好像煮的有点多啊。好了，开饭了。那我就先开动了。这个呢叫做白花菜，在我们这边叫做是野菜的，因为我们经常吃，所以说我认得出来。但是呢朋友们在野外的时候不要随便乱摘，等一下吃到有不卫生或者是有毒的那些野菜，那就不好了。然后这个菜呢也是非常好吃的，它有着清热解毒的作用。嗯，那我就先吃饭了，那我们下次再见啦，拜拜。松了啊，捆捆一下啊，松的捆一下。正在。第二排的那个发奖状呢？没有的，卖。现在正在排练，那个小女孩们都上场了。为我把风雨阻挡，你
可以站给我，看看我们的饭票啊。把我给关在另外一个笼子了，还好爬得快一点。哇，出来，这个风特冷，挺冷的，现在。龙影饭堂。有票了吗？有票了吗？有了，有三票在这儿。啊。我是土豆鸭子的。这是粉丝。粉丝肉。这个是辣椒炒。哦。料。青菜。饭还有馒头。九味这一盘在家里面还吃得多是吧？现在天气冷啊，我要多吃一点。在那边，大包在那边。在那边。好嘞，这个是工资餐啊。这个都这样吃啊。你都吃馒头了？晚上卖的不好，做演员，导演都是在。天天都一样，啊，来吧，吃饭。老板呀，我要把辣椒关了。这辣椒啊，等一下说不了话。吃饱了？嗯，我也饱了。吃饱了，要把这些碗收拾，每个人都要的。好的。哎，老婆收碗，老公坐在这里啊。